最近可不止一个人追我妹哦。哥，是吗？当然，其中一才是超坏主持人哦。你别听他瞎说。他的牌子肯定没有我等级高。走吧。怎么感觉？你先车呢？你快追。哦，不好意思，这不能说话。哦，是吧？哦，不好意思。以前一定在那辆车上，气死我了。